奇闻趣事扑朔迷离，欢迎收睇老 boss 频道。今日嘅主题系：自古以嚟，女性都系爱靓唔爱命嘅动物。呢句说话应该冇人会反对啦。有啲女性为咗得到魔鬼咁嘅身材，有人会想尽办法去丰胸，例如会利用食药或者食疗啦。再直接啲，可能会装假狗，甚至会花大笔嘅金钱去做隆胸手术。但正所谓有人辞官归故里，有人漏夜割包皮。当一众女性都想令自己嘅胸部变得丰满，想尽办法升级嘅时候，偏偏有一啲女性俾钱做手术，将自己嘅胸部缩细。究竟咩人会咁做呢？以下我哋一齐嚟分析一下。隆胸手术是目前全球第二大流行的整容手术，美国大约每100名女性就会有4名接受了隆胸手术。单单在2017年，在美国进行的隆胸手术就超过30万宗，主要目的是为了增加乳房的尺寸，调整乳房的形状，又或者是帮一些因病进行了乳房切除手术的女性将乳房重建。现时常见的隆胸方式有三种，第一种是放入乳房植入物，例如生理盐水袋或者是植胶袋，优点是效果持久，缺点是手术会留下较大的疤痕，而且植入物有机会被身体排斥，又或者爆破而需要拎翻出来。第二种是自体脂肪移植，医生会在你身体其他部分抽取脂肪，再注射入你的胸部，优点是不会留低疤痕，亦都不会被身体排斥，而缺点是自体脂肪有机会有 40% 会被身体吸收，而达不到理想的效果。而第三种是玻尿酸注射，玻尿酸又称透明质酸，被用于伤口愈合或者外科手术，优点是不会留低疤痕，效果持久，而缺点是有可能令身体产生过敏反应，例如皮肤痕痒或者出疹。自有记录以来，最早的隆胸手术是于1895年在德国进行，外科医生文森次切以来为一位做了乳房肿瘤切除术的歌手进行了乳房重建手术，令他两边的乳房对称。切以来利用病人腰部良性的脂肪瘤中的脂肪组织作为植体，成为历史上首个成功的隆胸手术。大部分女性隆胸的原因很明显是希望自己的身材变得更丰满更靓，而根据非正式调查，部分女性隆胸的原因是因为胸部扁平缺乏自信，隆胸之后能够令到自己更有自信，而乳房亦是女性的第二性征。有部分隆胸的女性表示因为同男朋友和丈夫感情变淡，希望藉住隆胸再次挑起对方对自己的热情。女性进行隆胸的一些最常见原因有以下五种。不会有两个乳房是绝对平衡的，有可能是雌激素水平不平衡、青春期生长特征和其他因素令到两边乳房大小不一，如果尺寸差距太大，就需要利用隆胸手术来令两边乳房更加平均。乳房过细又称之为贫乳，有很多贫乳的女性希望她们的乳房大小看起来和身体其他部位成正比，而隆胸可以提供更丰满的乳房轮廓，令她们的身材更加均称。虽然乳房切除术可以挽救乳癌患者的生命，但是这样会令到患者失去女性的气质，乳房重建就可以帮助患者恢复乳房的自然外观和感觉。母乳的产生和乳房的增大会导致乳房皮肤拉伸，当完成母乳喂哺或者体重减轻之后，女性的乳房会变得没那么紧致，可能会下垂或者扁塌，这个时候隆胸就可以令胸部变得坚挺。有很多女性追求隆胸只是为了提升自己的身体形象和自信，
对某些女性而言，拥有更大的乳房会提升她们的自尊心，令到她们感觉更加有女人味。缩胸手术是一种乳房整形术，目的是为了缩小过大的乳房，通常是为了健康理由或者改善身材而做的。又或者有些女性变性成为男性的时候，透过缩胸手术使身形变得更男性化，亦有乳房发育症的男性需要接受缩胸手术。而有一种病症暂时是没有治疗药物而必须要接受缩胸手术的，就是巨乳症。巨乳症又称乳房肥大症，主要的成因是因为过度肥胖，又或者乳腺对雌激素过敏。一般乳房重量如果超过体重的 3% 就可以被认定为巨乳症。首次有记录的巨乳症是在1670年，患者是一名23岁左右的女性。随着现代人在饮食中摄取营养越来越容易，近年女性乳房过大的问题亦都相应增加，其中以西方国家的女性数目比例较高，相信是与西方人饮食习惯有关。有部分女性声称乳房过大为她们带来很多不便，例如负担过重，引致颈部、背部和肩部的酸痛。有些人认为乳房过大和他们的身形不成比例，甚至会影响呼吸和做运动。通过缩胸手术，他们的身材变得轻盈，亦都可以做以往不方便做的运动，例如跑步和游水。以下我们来看看几位进行了缩胸手术的女性在手术前和手术后的身形对比。看完之后虽然我都觉得有点浪费，但是如果因为乳房过大而影响到自己的生活品质和健康，我认为缩胸手术都不失为一个好的解决办法的。其实无论隆胸或者缩胸，外科手术本身就存在一定的风险，近年就有多宗关于隆胸的新闻，在手术麻醉或者抽脂过程中死亡的事件。其实自然就是美，真正喜欢你的人亦都不会只是因为你的外表才喜欢你，如果单纯是因为想变靓而失去宝贵的性命，那又何苦呢？无论如何，自己的健康和快乐才是最重要的。你又比较喜欢大的胸部还是大小适中的胸部呢？欢迎在下面留言发表你的意见。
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如果中意我嘅影片，请分享俾你嘅朋友，喺下面留个言 ，click 个 like， 订阅我嘅频道，同埋开埋隔篱嘅钟仔，就可以接收到我最新嘅影片通知。我哋下次见。